有时候生活有点苦难，大家也不要去抱怨，抱我就可以了。我喜欢到处走走，但更喜欢在路上的过程。我喜欢到了一个新城市那种未知的感觉。我喜欢拖着疲惫的身体打开房门，把自己摊床上。我喜欢在手机里搜索当地的小街道里面的私房菜。我喜欢夜深了，打开电脑，看一部有意义的电影。我喜欢春天的味道，夏天的海风，秋天的街道，冬天的雪花。感谢你们一直以来对木子洋的支持。我喜欢你。如果我把你推到花园里面，我就会找不到你，因为你就像花一样美丽。好吧，你知道我最大的缺点是什么吗？是缺点你。超喜欢你，虽然我没见过你，但是我爱你。落叶归根，你归我。哎，好，您属什么呢？我属啊，我属数的，然后我属猪的。不，你属我的。哎呀，可以帮我洗个东西吗？写什么呀？形容我。你知道你和老鼠有什么区别吗？老鼠总是在洞里，你在我心里。听说你喜欢稀有的味道，太巧了，我喜欢你的味道。I love three things in this world: sun, moon, and you. Sun for morning, moon for night, and you forever.浮世三千，吾爱有三：日、月、与卿。日为朝，月为暮，卿为朝朝暮暮。你是年少的欢喜，喜欢的少年是你。玫瑰是红的，紫罗兰是蓝的，糖是甜的，你也是，小弟也是甜的。我觉得木子洋你啊，就是一个宝藏，装宝藏的盒子也是贼好看。宝物也是很珍贵，让人喜欢，越了解就越让人着迷。其实我觉得我确实是一个宝藏，不过我这个宝藏里面装的是你们。有一个比小心心，我就照着给大家比一个小心心，这样。哎，对，这样。一加一等于你，二加二等于你，三加三等于你，四加五百一十七等于我爱你，写给你。你知道吗？我已经很久没有像小时候那样看到天空上成群的鸟儿了。也不知道他们现在飞去了哪。猫咪总是眺望着远方，可能它也喜欢大海吧。这个冬天我也只和雪花见了匆匆一面，湖里的水已经结了冰，天冷了，记得要穿秋裤。距离我爱的秋天还有两个半季，但我们相识在这一年的冬天，所以下一年和我一起去采雪吧。甜吗？甜吗？嗓门不甜，心里甜。你的心里甜还是我甜？你让我的心里甜。好。窗外的暴雨阑珊，窗外的暴雨阑珊，林不是屋内的你，林不是屋内的你。我是暴雨，在这见过吗？对，我发过朋友圈。我是暴雨，我是暴雨，你还是你，你还